康城。下一站康城。Next station Lohas Park。下一站康城將軍澳。下一站康城。Next station Lohas Park。長坤。本班列車暫停服務，請所有乘客落車。多謝合。東涌，呢個係東涌線嘅尾站，多謝乘搭港鐵。東涌，這是東涌線。